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这个花车的颜值担当 MC 帅总。然后今天给你们录一首这个神曲啊，我就不放音乐了啊。这个如果说唱出来的话，肯定是神曲，因为是结合了一首火遍大江南北的一首《套马杆》，然后还有一个周杰伦的《青花瓷》，结合送给你们。然后有人就会问，说为什么这两者就会有联系呢？好，咱们《青花瓷》应该是这么唱的。天青色等烟雨，而我在等你。炊烟渺渺升起，隔江千万里。好，这是青花瓷。然后呢，套马杆怎么唱的？套马杆是，套马的汉子你威武雄壮，飞驰的骏马像疾风一样。对。但是如果把他俩联合在一起唱的话，是应该是这样式的啊。天青色等烟雨，而我在等你。炊烟渺渺升起，隔江千万里。在平地蜀汉里，放千草的飘逸，就当我未遇见你伏笔。快使用双截棍，狠狠哈嘿。习武之人千骑，忍者无敌。是谁在练太极，风生水起？习武之人不屈，一身正气。嘿巴扎嘿，好，这是一首非常好听的神曲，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能够开心快乐。然后喜欢你帅的点点关注，非常感谢大伙的支持，感谢你们支持华社，感谢你们支持帅总，感谢，拜拜。